大家好，大鱼食堂今天多了一位主持人。对，就是我，我是孙老毛，很高兴来上大鱼食堂，尤其上这个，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李四端，李五端的节目。谢谢收看啊，期待啊，好吧，亲我恶心。老毛这个演员好，你知道吗？不嘎戏，尺寸小，伸缩自若。你看你笑那个什么贼样，哪一个新闻记者这样的笑法？2020年说你在学英文，学英文 是这样的吧？对对对，每个礼拜一次。那我们现在开始用英文来访问，要不要 ？Sure, of course. Speak better than you guys. Why not? 我去！而且 F 开头字我还掺插其中 ，very。Good， 人越出名，你做任何事情就觉得人家在看你。你要专心做菜就是做菜，不是大菜小菜。你再靠嘛，你再靠可台子嘛就垮了。瞎靠，领子也掉，那也垮了。对，这个配香槟很多，香槟或白酒。小，我们那个我们小钱我没那个预算。香槟没有啊？没有，汽水有呀。白酒有，没有啊？好。谢谢啊。政治讽刺是一个对社会来讲是个良性的东西，是好玩的东西。嗯，但我对某些人来讲，就是会就认为你大逆不道，1450。很年轻话我都懂，是不是这个样子？在大鱼食堂，不只有好菜，更有好故事。很高兴我们今天又欢迎伟忠来到我们的节目，应观众之邀。记不记得上次引起极大的轰动？怎么可能？哎，我也觉得不太可能。幽默幽默。不，的确上次非常欢迎我们，跟不瞒您说，我们在可能是这个节目我们所缔造的网络收看率是最高的一集。谁啊？仅次于某些政治人物，那些人都不要管他们，你在所有人当中是最高的。我也问了一些朋友，为什么你们这么喜欢我？那不，他说不是因为喜欢我。幽默，幽默，幽默，哎呀，幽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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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今天就要在伟同学卖弄一下。不过好高兴，这个你看我们现场放了这么多的这个 iPad， 不是我们不是要卖 iPad， 而是我今天很想跟您谈一谈，就是我看你最近有很多的剧，也有很多的尝试啊。都是似乎在转变当中。你也说你自己是一个爱冒险的人。你是感觉到这个媒体时代给你带来了一些某种的突变的机会，还是你带来了一些感慨或压力？我觉得都有。哎，我觉得每个人都会碰到一些状况嘛，啊，从小每个人碰到一些状况。那我觉得每个人碰到状况的方式不一样。我碰到状况的方式就是想办法创作，或想办法就是一定要去面对，因为人大概人碰到人一生就在处理不安全感嘛，你就一直不安全嘛。那处理不安全的感的唯一方法，你就是面对它，躲都躲不掉。就像你在高中有人要扁你，你就真的要去面对它。你说看，你想想看，就是我们打一架，还是单挑，还是怎么样，还是我们俩谈和？要不然你永远都。我是一个非常不擅长对抗的人，你显然是一个你会对抗，不是，这是环境所逼。啊，所以这没办法，每个人环境跟方式不一样。我会躲，不是你看起来不像人家会要扁你，我一看起来就像扁我。我国中就被人家扁过，那我你看起来慈眉善目的，还有就是你学问太好，学问太好者必扁。你这个言语暴力，言语暴力。我们这种看起来我是讲就是说，讨厌，你知道吗？你有没有感觉到现在，比如说我为什么摆这么多啊？我自己其实我。也是从大荧幕我们过来的，一代嘛，一代大荧幕。现在谁看大荧幕了？除非看，现在大家看越来越小，很多人现在的门槛很低，但是他们觉得一提到了伟忠的这个形象、这个光环、这个名号的话，我不是吹捧，他们我觉得就会在整个事业体上还是有一席之地，还是有人认定他们这个价值感40年来不容易吧？我倒没有这样子的自信，我只觉得说。我还是在外面找人来聊天，找一些年轻人来谈谈你们在干嘛。然后我还会去看小剧场，我还到红楼去看人家 talk show， 我还是对很多东西很好奇。人家看你坐下面能演得出？不，又头发绞了，样子有点变，说不太，我又戴口罩，说很多人不太认识我。然后你去那边去找人才？
看，对，看看是怎么回事，然后有机会就一定请他们吃饭。哦、我们现在赚的钱就基本上请人吃饭没问题，对，就跟大鱼食堂一样，就请人家吃饭啊，特别来宾费不要谈了。对，吃饭聊聊天，你跟他聊什么？你怎么去判断这个人？这个就是跟他聊你在做什么啊？嗯、然后问问，但是你要对他有点了解了哈。我就看了之后，我觉得有什么样的事情，比如说他们现在都 talk show 在小舞台上 talk show。那以前我们讲的稍微远一点，以前讲相声的人，他不讲肚脐下三寸地，不讲这个性，不讲这个器官啊，不讲这些东西。那现在 talk show 会直接说鸡鸡啊，都是性。我就跟一个小天王龙龙啊，他很受欢迎，对，他政大毕业的，哎，讲得非常好，很好笑，年轻人很受年轻人欢迎。我就跟他讲说，你们一开始讲这东西，你会不会讲性啊，在舞台上还做动作等，会不会尴尬？他一开始会，可是这个其实在舞台上是铁效果啊，就是讲脏话也好，或者是讲那是铁效果。那为什么会这个结果呢？那像我想，我们年轻时候也是讲话，像我们村子讲话，在学校讲话，你还也是这些东西啊，三字经，哎，就会有共鸣嘛。口头禅，对对。可是我觉得我自己心中还有矛盾。我也请了一些年轻朋友到我们节目来谈脱口秀的，我也看过你讲的。那比如说您现在做这个明星养老院也是舞台剧，对。可是我觉得你就不会让你的演员在舞台上尽是这些很露骨的字眼。可是我有一招方法。你怎么做？我为了所以这个戏里面有一个，我一个你来上过节目叫娘娘，嗯，那个泰国的，对，明星老演员这些明星老了，然后碰到新的网络时代的时候怎么办呢？不知道，没辙了，就那个这种表演你不受欢迎了，所以他怎么办？他们跟网红学，没有想到网红就是在他们这明星老演员扫地的，叫娘娘，娘娘，就他发觉是娘娘。娘娘来教他们怎么成为一个网红啊！这一大段整个秀几乎15-20分钟，这精彩啊，米粒都不掉在地上，好玩的不得了，有趣的不得了。你是以此来凸显对你这个文化这个时代的差距，对对，还是要有嘛。就是这个，我是碰到问题，我一定把它当创作。对，你觉得那个可以说是？那叫艺术吗？不断的三字经，不断的讲一些生殖器官的这些事情，虽然效果很多。美国这个 standing comedy 也是这样的，那叫不叫艺术？艺术很难讲。嗯，你说如果真到艺术来讲，老子也讲过大雅即俗，大俗即雅啊，就说你到了极致的时候就很难解释了。但有些人骂脏话不难听啊，有些人只要讲不是骂我就好。对，有些人不骂，有些人政治人物不骂脏话还真他妈难听啊。对，这很难讲嘛，这很难讲，不是在那个字。那他们那些小女孩讲起来，有些讲得很还蛮有意思，有些讲的就有点他自己他说出来尴尬。所以红线你觉得在现在的表演艺术上面已经没有了？看场合吧，看场合。当然，看场合看媒体，你父亲对对，还是在他还是有个规矩嘛。嗯，他还在这个规矩里面，你上无线、上有线、上 cable、上舞台，你买票进来看的，你还是自己决定嘛。那你给年轻的表演者，你都会最后，比如说那场饭吃到最后。你都会跟他们讲些什么？我现在不太给年轻人意见。我听完他们之后呢，然后你可以跟他聊天过程之中，他可能会问你一些问题，然后你就你的可能跟他交换意见。我觉得年轻人先鼓掌了，嗯，先要帮他鼓掌，他真的也蛮好玩的。鼓掌完之后，再说。可是每一个时代，像我们那时候从南部上来，就跟现在你看那个拍那个大佛普拉斯那个导演一样，你看他拍电影的模式就跟以前拍电影模式不一样。那年轻人看了很好啊，对不对？年轻人那很多爱情故事，你先去看，像昨天我看的首映，徐玉婷，她讲年轻的爱情故事，讲的也很好。时代会转变，然后会有这样的状况是一定的，没有办法。我们今天就请到一位，就是在你的这个应该算调教之下吧，网络节目啊、哦，我们料理之王的我们的这个产生的杰夫，非常杰夫的 Jeff。Yeah. Oh. 大哥好，伟忠哥好。所以你觉得他在你生命中扮演了什么角色？我觉得算是一个导师的角色。就其实在包括料理之王，其实在整个比赛到现在，其实伟忠哥给我们非常多很宝贵的意见。嗯，没有，他们选完之后要跟他们聊天。嗯，啊，就说经过几次，你以前没有上过节目，现在上节目了，你觉得这个节目对年轻人有没有帮助？我觉得选秀节目都是选唱歌跳舞等等等等，对，有没有机会让年轻人透过媒体也出现一些英雄？嗯，所以他们也可以让年轻人觉得，哎，这行业可以做。他的家里也是料理传家嘛，对不对？是是是，你的父亲也是，他也因为这个跟他爸爸的感情
我他也不希望讲他爸爸了，他希望自己以后他有师父情节了。开玩笑，开玩笑。我说孩子是这样子，爸爸如果很那个，爸爸会，爸爸到底要不超越爸爸的那个过程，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所以他也，他爸爸说也是很棒的人物，他也不希望太谈。基本上我也跟他谈，你跟你父亲，可是这个节目让我们父亲变得非常好。嗯嗯，那这个很有意思哦。你觉得伟忠哥还是您父亲对你其实教导的更多？爸爸说过一句话，他说自己孩子别人教比较好。哎，对，所以就是因为父子的关系上面，可能因为太亲了，有些话听不进去。师父犹如父，对，一子而教嘛，一子而教。哎，对，一子而教，对。对，所以真的孩子有时候，所以你现在看伟忠哥，几乎就是一个父亲的形象跟身影在你眼前。没什么对对对，红包要跟他要，对。对，我会记得，我会记得。不是你，刚刚有点不好意思、啊。小心！哎呦，不好意思、啊，你看，我们就，我看你紧张，我今天不会紧张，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Jeff， 反正后面有一个那什么啊，今天看看你就紧张，没有我来调整就好。你来介绍一下，今天我们带了一个什么样的菜来？哦，今天我带来的第一道菜是一个，是一个现代版的乌鱼子。什么东西？乌鱼子？乌鱼子。哦，对，这在我料理之王的总决赛上面，我有做过这道菜。今天带给伟忠哥这道菜有没有特别的用意？有，就最主要这道菜是可以传达我的一个酸甜苦辣。对。因为你就有就有，没有就没有。你各位有没有太特别的含义？没有，这也很好嘛，也很好。其实我不要要说有。其实我今天想做，没关系。有人欺负你，我帮你处理。其实我今天想做的料理呢，因为我知道伟忠哥非常了解眷村菜，嗯，所以我今天不挑战伟忠哥的味蕾，我做我家里熟悉的味道，因为我们擅长做台菜。所以你来挑战，你要挑战他什么？我想让伟忠哥能够吃到。我的台菜料理跟我爸爸的台菜料理哦，对，所以让他知道你心目中其实还有一个真正的父亲，对，不是这么说，对，好，我们等一下请你来讲，没错，你抵抗了，抵抗是好的。你现在这次疫情期间啊、哦，我看女儿也从国外回来了，对。你2019年的女儿结婚了，对，登记结婚了。2020年整个是家庭。第一个，我说你在学英文，学英文 是这样的吗？我要读 animation 卡通的这个 storyteller。你在台湾已经是说故事天王了，可是多少人看你的故事长大了？可是卡通，我会画漫画、哦，我想讲卡通的故事，因为 animation 卡通无所不能，而且成本也可以控制，你真的也不要请什么大牌。哦，所以把这个英文是为这个，并不是要跟女婿沟通。我理他。现在他们这一代，他们比较柔性，真的。现在男孩子讲话，以前我们是冲啊杀呀呀，现在冲啊好、哦。2020年说你在学英文，学英文 是这样的吗？是这样。因为你的女婿是美国人，因为呢，学英文有很多因素。我女儿是我们家族里面。从清朝荣宏之后，第一个留学美国的，第一个留学美国 ，OK， 就嫁给阿德瓦，就嫁给外国人了 ，OK。那这是第一个。那当初我们那个时代都流行出国读书啊，对吧？ Yeah. 你也出国读书了、啊，我们一届的嘛，那我是没有出国读书，又回电视台做事去了，所以这个出国读书对我来讲也是一个梦想，没有实现。你有、啊、心中有缺这一块？有缺这一块，真的、啊、有缺这块，非常非常堵了你们那个留学的。没有了，是缺这一块。我蛮想讲一些我在美国的经验的，那个求学工作在，不是你要访问我还是什么？我一说，对，其实蛮缺这一块，哦、这块会补起来。我不知道，我会补起来。我要读 animation 卡通的这个 storyteller， 怎么写的卡通的故事？所谓 film 的。你在台湾已经是说故事天王了，可是多少人看你的故事长大的？可是卡通，我会画漫画、哦，我想讲卡通的故事。对哦，因为可能你看有一个很有名的短片，它是讲一个包子。一个哦，我知道，对对对，哎、那个女孩用个包子说一个孝道的故事，我很喜欢这个故事。如果用卡通那故事还得奖，奥斯卡还得奖。对，因为 animation 卡通无所不能，而且成本也可以控制，你真的也不要请什么大牌，你知道吧？你就可以自己梳理了，你就可以做各种，就像做孙小毛一样，你可以创意无限的去把这个自己的想法做出来。OK， 所以本来2020的计划要去美国去进修这个事情。对，就是去读，对，一两年半，我女儿在里面去去回来，去去回来，就把它读完了。哦，所以把这个英文是为这个，并不是要跟女婿沟通。我理他。
You guys speak matter to me. 对，人家问说为什么叫你去学中文？对呀，不是也是要学了。那现在还在家教吗？我每对对对，每个礼拜一次。那我们现在开始用英文来访问，要不要 ？Sure, of course, why not? 哇，气！所以不是说英文不会说，英文我们没有文法，我们把东西凑在一起。OK， 不，我也不太在乎的。我没留学，我也是跟我觉得沟通了，就是我有时候留学，我没有留学，我就发觉我跟老外的沟通比你们这 master degree 啊、study abroad、from America I speak better than you guys。Of course you are。对，我有随便扯。嗯。对，我而且 F 开头字我还掺插其中 ，very good 。那你还请个老师来干嘛？你可老师没有 F words 。我们总是，哎，学英文不讲肚脐下三寸地啊， okay. 还是要去对不对？还是说一下有个美国女婿怎么样？美国女婿啊，那尽之以礼了，嗯，就是这样子啊。今天早上那 FaceTime 跟那那个女婿过生日，我们大家就在那个什么那画面上给他唱生日快乐歌，真恶心，没有了，还是其实对女婿。我告诉你，翁婿没有什么问题。OK， 男人对女婿还是我那句话，嗯，你一定会想办法对女婿好。为什么？你像个老狮子一样，你慢慢老了嘛。你以前在荒那个草原上看那个海尼哪天那土狼，你一叫他们就跑了。到老的时候，多少这个非洲上狮子坐那里老的时候，海尼哪就来啃你了，你没有力气了。你发觉你的孩子有个这年轻力壮的会保护他，你心向往之，你就说好，所以。你看翁婿就是我们这种对女婿的人，老丈对女婿通常都让都好，能送点礼物啊，打个球啊，能怎么心里就是啊，你只要对我女儿好就行了。当然了，我对外国女婿英文 worse than me， 开玩笑，好玩了好玩了。OK， 不过都相现在还相近，我希望能够破一关，哪一关？这个关跟父子一样，或跟我们眷村的这个兄弟姐妹。男人跟男人之间，我讲的不是脏话啊，要抓鸡鸡的，啊，要突破一跟我们东方男人的父子之间少这一块东西。我跟我爸爸就可以，不是我抓我爸的鸡鸡啊，不是抓我的那个水源地啊，哦，不是，但是我跟我爸爸可以一起喝酒，一起聊天，我可以开我爸爸玩笑，我可以求我老爸，这个事情对我们父子之间感情很好，因为我哥哥有一点点，老长子，我是老幺。那我跟我爸爸有点距离，所以距离是美感。我爸跟我哥哥比较近，哦，年龄各方面比较近，所以他看到你心房放松了，也许。对对对，而且我调皮。那我哥哥就是在家里崩的，因为我哥哥有点混的啊，就是有点在外面这个耀武扬威的。对，那我比较柔软，这样不太一样。嗯，可是这个有时候我哥，可是后来呢，我哥哥过世了，我很懊恼这个事情。我后来连个舞台剧叫《往事只能回味》，然后我看了，就讲我跟我哥哥之间的说法。我一辈子要跟我哥哥讲说，哥，其实你还是我的偶像，啊，当然走得早，我这话一直没讲。所以你现在在你的人生角色中，你是扮演你当年父亲的那种望之生威，然后的角色，还是扮演你哥哥那种的这个不知道家长子的角色？古人说一个男人是个君子的话，有三件事情。这个男人会有，以现在语言来讲的话，这个男人会有魅力。第一个，你望而知生畏，就是他走过来的时候，你看这人有点威严。秦始皇，他一笑，你觉得他亲切；一说话，你觉得他有道理。你能做到这三步，很精彩。这三步在我身上，都发生了，都做不到。我刚讲的都发生了，很好玩。可是这是古人讲的，我这句话很有意思。我觉得望之生畏啊，嗯，啊，其言可亲。嗯，对对对，其笑可爱，对 对, 对, 对，好吧，我用的字也不太文雅了。您是古人，古人呐，啊，我怎么卖弄一下吧？君子上，可是我觉得您在演艺界的，啊，我看到很多人，嗯，谈到名字的时候，当然不会肃然起敬了。没有，这个人家搞我没有朋友了，我告诉你。但几乎都是充满了敬意，他们都在你身上曾经获得一些照顾，或者跟你一些共事的东西。我觉得，可是也很多人讨厌我。这我倒没听过。有，拜托你没请，因为你们这个频啊没有。但我知道，我什么讲？你们的频道呢？不中不西，不上不下，不左不右，不明不等，把微信不加，不什么叫 John Neutral？ 你们没有要吗？行啊 ，A C 要吗？哎，你们要加，要行啊。现在字幕别打，完全清楚。我讲什么就是这样子。
对，一个国，一个社会里面，你胡说八道讲，哎，人家懂你。反正我知道他刚刚送我一个花篮，里面好像没花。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我感觉很多人其实怕你，怕我。对，但是一旦看到你得到了你的笑容或什么东西，他们又觉得哎，突然你跨出了跟他接近的地步，这是你的，其实是你的家学，还是你自己的个性，还是你的一种领导统御？不是我其实不讲话的时候，或者是我很多时间是严肃的。其实我对自己是某方面是严肃的。如果真偷拍我脸是严肃的，嘴也往下撇啊，严肃的。你看多慈祥。我请一个人来看你是严肃，来去。哦，你要介绍一下。对，我也可以品尝一下，就沾你的光。对。嗯，这个第一道菜呢，就是我们做的融合版的乌鱼子。嗯 ，OK。对，那底下垫了一个酸奶酱。那乌鱼子我有两种烹调的手法，中间呢，今天用的都是野生的乌鱼子。中间的乌鱼子先用我们用竹叶青，爸爸说用台菜里面用到竹叶青，它炙烧过后的香味才是正常的菜味。所以你加了竹叶青炙烧，你加了酒在里面，对对。哦，用竹叶青炙烧，用竹叶青去炙烧。OK。那外面包了一层海苔，在外面包了一层的干贝浆、干贝慕斯。白的是干贝慕斯，干贝慕斯，对，那最主要呢，就是希望可以让乌鱼子吃起来不要那么咸味那么重，嗯，哎，而且我觉得这个充满了变化，对，对，你在那边，嗯，这个配香槟很好，香槟或白酒，小，那个我们小钱我没那个预算，香槟没有啊，没有，汽水有呀，白酒有，没有啊，好，好，好哈，谢谢啊，嗯。伟忠哥在你心目中，你有看过他可爱的一面吗？还大部分人都很威严。我发现伟忠哥可能在节目上都会比较有趣一点，那私底下很无趣。私底下也很有趣。对，因为刚刚我们谈到一个话题，就是，究竟亲子关系现在大家都很说，父亲应该是扮演很威严的，对，还是像伟忠刚刚所告诉我们的，有时候你要打破那些界限，甚至跟儿子之间可以把酒言欢。你觉得现代父亲要怎么做？我觉得父亲扮演的角色应该是，我虽然我还没当父亲，但是父亲应该是一个聆听者，一个陪伴者。对，因为其实每一个小孩子，包括我自己在成长的过程中，我是一个非常天马行空，有很多自己想法的。那更多时候，因为爸爸那一辈受过的教育就是很严厉，会打呀，会骂呀，你不管做得好再好，他会否定为优先，所以其实。我希望我成为爸爸的时候，我未来的小孩子是可以在一个吸取很多建议，然后可以充满很多很多爱的一个环境。这些话你有在你父亲面前讲给他听吗？其实我不太敢说。我觉得今天你好像是借着伟忠哥在坐在这边，其实他想把你当成一个父亲的投影在他前面。你跟你爸爸对女儿，你姐姐嘛，对不对？嗯，比较 nice， 对不对？比较 nice。你看，对，对呀、啊。都是这样的，不是现在爸爸，因为他们那代，他爸爸跟我爸跟我年纪差不多，嗯，跟我们年纪差不多，他爸爸也是受爷爷的影响，会这样子，所以会比较君子不重则不威啊，哦，然后都比较 straight， 可是现在他们这一代，他们也比较柔性，现在没有那种很粗鲁的男人，没有了，你看现在真的现在男孩子讲话，以前我们是冲啊杀呀呀，现在冲啊好哦，好哦，不一样。他比较柔软，比较柔软，对对对，所以他们做父亲之后也要柔软，所以时代自己在变化了，嗯，对，你不需要我们去担心了，对，柔性比较多了，对 ，OK， 你想要几个孩子？我想要三个，哇塞，这个好哎，了不起，我代表内政部感谢你，对啊，多生一点，好啊，好不好？等一下还有一道菜给我们，还有一道菜，好，等一下我们接下来先休息休息，伟忠，我想等一下来，等一下我要想请教你就是。我们看到这么多媒体的挑战哦，像我也在做这个节目，嗯，本来是做新闻的，现在做这种很好半综艺主持。我们在这个年龄，接下来我们应该对这个事业提供什么样的一种价值？我们自己会不会在那边别人觉得你怎么还在上面不退啊？我说各位，我一生没有顺利过，我打工没有钱。然后怎么样跟大牌认识，帮人家写剧本，没有钱，那做电视台，电台又不能做政治讽刺，我硬做，然后从来不找大牌，请不起，我做节目全部都新人，都培养新人，我觉得人没有白活过。四端，你很有价值的，
你很有价值。你当初播新闻的时候，你虽然结结巴巴、磕磕巴巴，我都仔细听了，我没有听错一个新闻、啊。我们自己会不会在那边，别人觉得你怎么还在上面不退啊？可是你看媒体哦，嗯，你要说文字媒体消失了，广播媒体出来了，广播媒体消失了，影视媒体出来了，嗯，影视媒体到了一个阶段了，网络出来了，自媒体出现了。可是我觉得媒体都没有消失，都没有。你看广播到现在还很多人听啊，只转成 podcast， 对，声音还是一个很诚恳的东西嘛。你听广播还是一对一的传播，文字很多人不看书了，啊，可能从所谓网络上看，我还是看书。我这个看书合页那一刹那，你还会有回想。我说我们这一代还是有一些 classic， 还有我们古典的部分。那这部分呢，我们你的访问呢、啊，你还是有你的观众群。可能我们观众群少了，一定这样子吧？可是也不一定，少了少子化之后我们又多了。我刚刚所以感谢他还生三个，他现在还没当爸爸。我说很难解释。可是我们看的明星养老院，你的剧里面其实讲到就是很多曾经在光环之下的人，对对对对，他们一旦凋零之后，他们会害怕。谁不害怕？谁不害怕？对，好，我觉得明星不红了，跟人老了几乎是差不多的意思。那万一哪天这个灯也关了，我也做不了这个节目，那我该不该害怕？你绝对找到出路。我记得有一次卖手电筒，我，因为我们出生环境不一样，对不起啊，我是这样讲，我觉得千金还是难买少年贫啊，贫这可能是钱穷了，或者是人到一个年纪了，不管啊。我有一次去参加一个演讲，其实我不太演讲，但是座谈会请我去，我欠人家人情，我就去了。人家问我说：“你怎么会做那么多事情？”我说：“各位，我一生没有顺利过。你们看我很顺利，我一生没有去顺利过。你想，一个南部士官兵的孩子到台北电视圈打混，你们那个都可以做主播等等等，学问也够，机缘也好。我是打工，我打工没有钱，然后怎么样跟大牌认识，帮人家写剧本，没有钱，只要朗叔给我位置能睡觉就好。就我一辈子都这样子，然后脾气也不好。那做电视台。”电台又不能做政治讽刺，我硬做。那时候还是国民党时代，不能做，哎，我硬做也做红了。然后后来又不能没有大牌，我做布偶，牌不够，没有钱，我就陶大伟，我就找个布偶跟他一起合作，因为请不起两个主持人。然后从来不找大牌，请不起，我做节目全部都新人，都培养新人。你说那些蹦恰恰啊、胡瓜，什么赵顺、阿西啊，后来阿肯纳豆，而且一路以来安心雅来都是新人呢、啊。小郭、小台，哪个不是新人？我哪请用过大牌？我一伺候大牌，我就没办法创作，所以都是新人呢。我一辈子都是不顺利中长大，所以碰到问题就解决。我们本来观众就会越来越少，但是还没有散场之前，能做什么事情就做，而且适合你的题材嘛。嗯，要做适合你的事情，我觉得。这戏里面有一个台词是这样子，有一个在这个里面服务的一个素人，他反正就跟了这个明星老院院长一辈子。啊，也是当初是他影迷，那这些明星老就说我没有价值了。这个人跟他讲说，你没有价值，你知道我一生里面，我失恋，我结婚，我生孩子，我病痛，我送走老人家，都是你的歌声陪我的。我听到你歌声，我就能够恢复到年轻时候的体力跟精力。我觉得人没有白活过，因为那首歌让陪了我一生，这就是你的价值。你不在莫名其妙之中，我们做个演艺人员，我们服务大家，不管幕前幕后。我们有很多事情陪着别人过了很多很多的岁月、嗯、比亲人陪的岁月多了，所以这就是你的价值啊。四端，你很有价值的，你很有价值的。你当初播新闻的时候，你虽然结结巴巴磕磕巴巴，我都仔细听了，我没有听错一个新闻、啊、而且我真的我常讲说，很少人能像你当初像老美一样，就真的是看看摘要就播新闻了。我现在终于在镜头前面念两个英文字母，我可以大胆的讲Gigi， 你英文字母 Gigi， 我讲英文字母才，但是谁没有 Gigi 呢？所以我说你在这个剧整个过程访问，我听到很多人讲说，其实是你自己观察了很多啊、哦，所谓大明星他们过程当中，你有一些真实的故事可以在我们分享，不要讲人名，他们真的自己人生中，我有一个我真的非常亲爱，也对我很多启发。我跟他合作很多年很多年的一个艺人朋友，然后呢，他一生他很漂亮，人这个男人长得很好看，然后也没有病。后来我听说他有病了，我很诧异啊，我去看他，他就躺在椅子上，我一进门，我就跟他开玩笑，因为我从小就跟他长大，我就跟他开玩笑，我就蹲在他旁边，
大家看，我看他当时很高兴，他就瘫在那个地方，他不是人没劲儿，没有力量。我就跟他开玩笑，他就跟我讲第一句话，他说：“维忠啊，他们都不了解我，他们都不了解我，他们指谁？家人，小到家人、朋友、观众、时代、环境、气氛、大局、世界、宇宙是什么？不知道，他们都不了解我。”说我了解他，他懂，他讲笑话我听得懂的，我就跟他聊聊聊聊聊，就好像我们回去陪一个老人家一样，你母亲节陪妈妈，重复跟你讲以前的事情，为什么？你就陪他聊，你不要假装听，你就假装没听过，你让他人生重来一次，就是如此。他们都不了解我，可是啊，我们有一天，我们所有东西也很多人不了解啊。你要学年轻人的话语、话术、节奏，现在年轻人谈恋爱的方式跟我们那时候完全不一样了，不一样。跟我那个秘书，我秘书是1994年的，看一部电影首映，看完之后，就徐玉婷那部电影，我说你看怎么样？他很写实，他说现在男女谈恋爱很快，啊，在一起很快，分开也很快。哇塞，那时候我们要在一起多少，要摸人家小手，要多少的过程呢？摸完小手之后摸脸再摸肩膀，摸完肩膀又回去摸手。哎，有多少过程呢？换了一个人，约一个女孩子打，还打公共电话，星期一就约，星期五约星期五或星期六，哎，打完之后在那边等，还真出现了，说要等半个小时一个小时，会出现了。现在约会不要啊，约不要就是，哎，你好，我跟你通line吗？可以啊，换line啊，那我们讲明天，好，讲快点十点，那就见啊，就聊就见了。讲的不清不楚，约会地方我们要就是说讲很清楚，刮风下雨气氛会，那我们就这样子好不好？星期六早上10点新生戏院，台北新生戏院，我会穿什么衣服，我在那个台阶那边等你，不见不散啊，就这样子，不见，喂喂喂，好啊，谢谢。然后就在那等，真出现就快乐快乐，对不对？然后想办法摸手，要找到吗？复旦桥下边还有那个椅子，还租一车就5块钱，要摸人家就是为了摸手。你看你笑那个什么贼样，哪一个新闻记者这样笑法？对不对？我讲多辛苦，对，人同此心啊，大家都是一样啊。对啊，这种故事当然要讲啊。嗯，对，那年轻人他们也要慢慢一样，你打我们那时候没有爱情故事，对不对？所以珍惜自己的价值，对，但不要去模仿。很难做到嘛？你以为人长一双眼睛，人越出名，你做任何事情就觉得人家在看你，你就不自然了嘛？谁看你呀、啊？一身也不知道就他说你看 ，Jeff， 你现在如果是个名人之后，你看他做菜勺也掉地上了，眼前也飘了，然后你就完了。你不能这个样子，你要专心做菜就是做菜，不是大菜小菜。你再靠嘛？你再靠台子嘛就垮了，瞎靠领结掉那也垮了。对，就是身上才，你这样是很自然的，是咔掉就掉了，身上不要长眼睛。我刚想以这个前一段老师的那个父亲的威严出来。好，我们先为了创作，我最感兴趣的就是看你最近不断出来的孙老毛，这是从小毛过来。刚刚你从以前小毛老了嘛，嘎乌拉拉的。孙老毛这个东西，你是要嘲讽吗？还是要讽刺政局？还是讽刺时局？还只是你在政治戏当中的模仿秀中的，现在延伸到你个人？政治讽刺是一个对社会来讲是个良性的东西，是好玩的东西。嗯，但我对某些人来讲，就是和就认为你大逆不道，1450。很年轻化我都懂，是不是这个样子？你还会准备其他行业也要做这种所谓天王选拔秀的这种？会。我一直跟年轻人讲说，在未来世界里面，没有什么明星跟不是明星，就有一天你做到你的专业变成明星，不要把明星当你的专业。孙老毛这个东西，你是要嘲讽吗？还是要讽刺政局？还是讽刺时局？还只是你在政治戏当中的模仿秀中的，现在延伸到你个人？不是，因为我们做，我觉得。政治讽刺是一个对社会来讲是个良性的东西，是好玩的东西。嗯，但我对某些人来讲，就是和就认为你大逆不道，不管是国民党时代还是民党时代，都这样认为。有权利了，他就认为大逆不道，1450。很年轻化我都懂，是不是这个样子？是这样，所以很无聊嘛。对，我们做政治讽刺的意思就是，权威，
你有一天会变成权威，你也会被年轻人求啊，你人家也会也供你啊，嗯，你必须接受啊。对，我认为我是有个尺度了。什么尺度啊？就是我是认为的那个，我认为不要打落水狗啊，很多事情呢要有一个，你讲话不是直接，你有个意义，你有个想法，而且你对之观察到一个地步，我要做到这一点，所以我就把我以前的老毛拿出来了。对，老毛这个演员好，对，对对，你知道吗？不嘎戏。尺寸小，伸缩自若。那这个就是每天你随意想的，还是不对？有固定要求自己时间多少生产一样 ？Jam session 跟爵士乐一样，就随性，随性。OK， 因为他无所谓啊。有没有觉得这个录完之后觉得自己的剧本不好，把它毁掉？你这问题问得好，我以前会，我现在比较不会。所以那等于是说，现在水准都已经出来，就是大师之作了。一次。一次完成，没有，这不可能那个什么的，所以它代表的基本上就是你的一个个人的电视评论了。袁先生，你要这么刻薄吗？没有了，没有病，我这个也不收钱，就好玩，也没有，我也不做，就是而且我不做任何的，单纯的就是我不做任何的植入，没有任何植入， okay. 可以做公益，我，但是到现在没人找我们做这做老毛做公益，应该要，对，没人找我们做公益，对。对，其实呢，你想把他扮演的，其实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一个角色，不是一个糟，不是只拿来骂人的糟老头，糟老头，curmudgeon， 糟老头，糟老头文化，糟老头看什么事情都不满意，看什么东西，但是说他有没有温度呢？他也蛮有温度，但他有一个这种人坐你隔壁，不是很好玩？对对对对对，老毛说干什么？有个事情问你，混蛋，不是很好玩吗？他也知天下，他有个角度。我们的制作同仁有两个题目，我要带他们问，第一个。有没有人因为这个节目或者因为这个孙老毛开始觉得想要请教你他们在政治上真实面应该怎么操作，有没有来请益你这些政治人物？我从来跟很多，我这个人我个性就这样子，我很多事情叫得近一点离得远一点，大哥叔叔伯伯离得远一点，这真是人生智慧啊。对，智慧。好，接下来这个孙老毛会不会扮演更多的角色？除了在作为你的一个即兴的代表者之外，他有没有可能有个剧场啦，或者怎么样？我的人生理想就是老了再老一点的时候做 talk show， 但是我带我的老毛，对，你的个人 talk show， 两个人，我跟老毛。OK， 你把老毛不当人呐，你太坏了，你太坏了，你看你那不是认识什么？我刚刚只是他个人，没有想到你，谢谢。这个好，这个好，这转的好吧？这个好，这个好，这个好。哎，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台菜里面佛跳墙，很经典的哦，鱿鱼罗勒蒜。哎，他可不做佛跳墙那么简单的给你，他做的真是，你看等一下，简单的鱿鱼罗肉，然后蒜苗，可是一做起来，对，这道菜是。非常经典的酒家菜，这些酒家菜，那它可以吃到真的是代表台湾很多的文化的素涵在里面，然后还有风味，所以这个算是父亲那辈上一代就在酒家菜做的菜，对，这个菜解酒，有多少年轻人像你一样？你觉得有多少老东西应该还要去保存？其实我身边有非常多也是相同做餐饮的朋友，也通常都是他们说叫厨二代或是厨三代，其实我们这一代面临到比较困难的一个挑战，就是我们需要找回最原始的味道，因为其实很多味道已经逐渐的在流失，所以其实我感到蛮幸运，是我现在还可以把这些味道给追回来。你没有看到一个最大的味道是在你旁边吗？他这个做得很好，很好，对，但是他呢没有传统的酒家菜这一道菜来的咸，然后还有他的你那个排骨酥做得很好，非常好。我也为刚刚特别就是先吃排骨酥，对，非常好。所以这个要喝酒，这一定要喝酒，这不喝酒，这种菜就喝一喝酒下去，再吃下道菜，味道又不一样。我们刚刚讲的说，你未来可能结婚三个孩子，那自己在厨艺里面将来要接父亲的事业，还是要其他的打算？首先因为我做西餐14年了，那这次是第一次回到家里面来跟爸爸学习台菜。所以我觉得做什么要像什么，所以我现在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要先把台菜做好。你跟你父亲关系应该现在改善很多啊。哦，改善很多，真的要谢谢伟忠哥。没有，很好，这个。所以透过这个契机点，我跟爸爸请教，然后还有很多次的磨合，有的时候他会很直接啊，这个这么简单你还来问我，
你去那个影片看一看。但是其实我觉得，因为我跟他这样请教的过程中，他有时候会摆一个架子，但是我知道要向他学东西，还是身段要放低。我们今天这集一定要请爸爸看，好吧？好，好。这个汤其实我准备了很多，如果你们喝还想再喝，我可以再帮你们。他们这边工作人员喝一喝，很好，工作人员非常好，排骨酥做的非常 好，非常谢谢 Jeff。好，谢谢大家，谢谢我，谢谢谢谢。像我们看到这个，你现在做了综艺啊，表演界的，像这个料理界的，你还会准备其他行业也要做这种所谓天王选拔秀的这种？会，因为台湾的整个的产业发展，能够做成影视的啊，当然娱乐是一个，料理之王是一个，就料理是一个，还有一些别的，比如 decorator 啊，就装潢师，如果 how to decorate your room， 有还是有一些，但是要找他的表现方法，而且合乎台湾的一些状况。一个制作人如果能把职场上的一些东西用在娱乐上表现，这是我的梦想。那我做了好几次，好多这样的事情。对，我以前魔法 ABC 叫包嘉欣教英文，那个节目做的后来也做得很好。就是希望有一些人，我一直跟年轻人讲说，在未来世界里面没有什么明星跟不是明星，就有一天你做到你的专业变成明星，不要把明星当你的专业，让你的专业变成明星，我人这样就会很自在。我们今天摆了这么多的新媒体的这个载具在这边，你对未来媒体的预测是什么？我觉得教育是个问题。我觉得以后台湾，尤其台湾的传统教育，现在还补习啊，还怎么样？考上大学之后也不知道干嘛。这事情多少年了？我很小就知道，我要做，我至少要考社会，我要学社会科学。我妈非让我去读自然科学，不懂，所以我认为台湾教育最糟糕。我若是活到现在教育，我爸妈通的话。我小学、中学，我大概中学读完不读了。你对未来媒体的预测是什么？我的预测是没有看法。我白问了。人之大忌，好为人师。没有，我觉得未来变化太大了。我们刚好碰到一个节骨眼儿，就是整个载具也不一样了，表演方法也不一样了，摄影机非常简单了，手机拍电影，这触目可及。不到十岁的人做设计师，做 producer， 做制作人，各行各业的太多太多了。我觉得教育是个问题。我觉得以后台湾，尤其台湾的传统教育，现在还补习啊，还怎么样？孩子还在高中之前，还不知道自己能干嘛，还希望考上一个大学。考上大学之后也不知道干嘛。这事情多少年了？对啊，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有60年没变过。我小时候，我很小就知道，我至少要考社会，我要学社会科学。我妈非让我去读自然科学，就是隔家那个大毛，人家考得好，人家都考自然组，不懂。我们其实从小大概十几岁，大概知道自己干嘛了。你的 aptitude， 你本性已经出现，你大概可以做。所以我认为台湾教育最糟糕。我若是活到现在教育，我爸妈通的话，我小学、中学，我大概中学读完不读了，我一定找自己的方向。当然，你自己自读有个问题，你跟人的相处不够。对。可是我们卷宗还不会，我们卷宗每天都跟人家相处啊，非常知道这些关系怎么样啊。可是社会关系要够，你就参加社团或去玩，但是自学你真的可以找好，你花对相对性的钱跟时间。所以我就觉得这你似乎已经回答了为什么我们社会上看不到第二个王伟忠。没有啦，你这太拖大了。没有啦，哪有这个什么东西。你说第二个在哪里？你说第二个在哪里？现在路上出现另外一个王伟忠，我觉得那是我灵魂出现了，我就完了。我都看到这，不可能。不，我觉得这个问题很简单，就是你刚才也讲的时代的环境，它只能培养某一种特殊的人，但是时代环境是不能重演的。我觉得我是野草，我们这种孩子是长大是野草。可是我就说，一花圃里面都长名草，名花名草，你一定要野草。没有野草，它不健康，跟鲶鱼一样。对不对？所以不能把野草全拔光。所以我常跟人家讲说，在一个家里面，或在一个社会里面，或在一个公司里面，留下野草一些生存的空间。不要把野草都拔光。野草老天爷安排的，我们这就野草。野草啊，孩子，对不对？所以，对，你要有舍有得了，你真要有舍有得。你要真的要做接近自由派，我就没有人自由派。我慢慢了解了，你所谓的在你人生当中永远要保持新鲜感，你也告诉很多人了。在你身上是做到的。我的血液里面是做事情要先跟别人不一样，因为跟别人一样的成本我没有。我没有那个，就是我的玩具要自己创造，我买不起玩具。那这个从小已经进到血液里去了。那突然之间我们都成了你的玩具了，怎么会这个样子？这50年下来
通了，你智慧了。好、啊，观众们，你看到了没有？找个镜子自己照照，我们都成了王伟忠先生的玩具了，对。我们这种节目刚开始有一段，等等节目最后，我们能不能再请你一小段，把我们今天节目你可能觉得还没说的话，或者今年的预测，或未来的观感或期待也好，再给我们一点点分享，好吗？我试试看。好，王伟忠先生今天带来他最好的朋友孙老毛，跟你问好。哎呀，这个看完《大鱼食堂》，这个李斯端跟王伟忠的两个人的访问，两个老男人加起来120多岁，这个两个人啊聊起天来真是，哎呀。言语乏味，嗯，再见，谢谢。